大家好，我是爱元神，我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暗区突围第三集北山袭击案。暗区突围，你要是知道尤文的故事，就知道为啥他能千里爆头了。山袭击案到底发生了什么呢？那得先从电视台这边说起。说梅克委员会在电视台地下进行了秘密实验，但是随后不知道什么原因撤离了电台。之后托兰德财团的人进入了电台继续研究。你知道他们到底研究的是什么吗？这个托兰德财团可不一般，他们是一家专门研究生命科学的公司，而正好在卡莫纳有大量的难民，然后你懂的。而在游戏中我们可以看到有很多的防化服，还有生化标志以及彩虹针，可能也是这里流出的。不知道你有没有用过这玩意，但是没想到他们还是暴露了。克维拉得知了消息，立马赶在科伦之前命令白狼部队占领了电视台，开始收集信息。而这个白狼联队是特维拉为了应对苏梅克危机下 A 官方作战需求暗中资助并操作的一支 A 官方军事力量，刀制是一只白狼。这个标志好像鱼儿隐喻啊，白狼身位在哪里？细思极恐。白狼联队的行动也会受到特维拉官方情报机构的支援。在人员构成上，白狼联队主要是由特维拉的退伍军人、部分秘密加入了现役特种部队以及来自特维拉及其盟国的亡命之徒组成。咱们回到正题，科伦的科特小队也被派往了巴亚伯地区，就是军港那块，任务是进入电视台调查相关的情报。但是他们没想到白狼联队已经提前进入了电视台，随后就发生了与白狼联队的冲突，任务转变为了占领中控并阻挠白狼联队收集情报。而之后特维拉失守电视台，粉德去了军港和山谷，而科伦的人就入住了电视台，也就是那三个人，哥特、罗尔夫以及伯纳德马丁。不知道你在这里有没有翻过车。而研究团队也被科伦劫走了。但是前往北山途中他们又会发生什么事情呢？迪克文森又怎么策划出北山袭击案的呢？我们再往回看，电视台因机密泄露而陷入了混乱，在电视台的科研人员要被科伦转移，但有一位科学家却逃走了。而这位科学家可不一般，但身份可谓是扑朔迷离。科学家米哈洛伊在转移途中拷贝的光盘，而这个文件就有机密文件了。他溜到了农场西部林区，但是没想到还是被迪克文森的眼线发现。而在农场的游荡者抓住了米哈洛伊并进行了关押，而文森也借此知道了这个秘密研究项目和团队动向。但文森想干票大的，于是他命手下假装不知情，说抓到了某个科研人员之类的模糊消息，然后放了出去。而之前说到的电视台被克伦占领的，里面的研究人员被克伦劫走了，而护送研究人员的兰德尔已经急疯了，想也没想直接来接人。但是随后路过北山，
那个经常索引头的尤文，知道吧？就暗区突围里弗雷德的小臂。但是你要问他为什么练成了索头，